无论是面对大人或者是囡仔，因总是以上快乐的态度对待所有人。因是惠灵家护中心的社工，也是接受卫生福利部表扬的优秀人员。那当然，对我来讲，这是在我社工的一个这样一个旅途中是一件很光荣的一件事。其实觉得还蛮开心的，因为我觉得这对我的社工生涯来说是个肯定。嘿，因为毕竟可以做喜欢事情这么久，而且真的可以帮助需要人，我是觉得这是一件很开心的事。没想到一晃也已经22年了，就是也谢谢那个卫福部给我的肯定。这三位将接受表扬的社工，分别在家护中心担任照顾发展地方儿童、青少年以及弱势家庭的工作。因的用心，中心和被照顾的人最了解。对我们之间的活动也都非常的了解，知道我们喜欢什么，很关心我们，然后都会排一些很多课程。哦，恭喜大家有这个机会，恭喜辅导。他们把孩子都当作自己的孩子在照顾，让孩子们感受到了相当的温暖。我非常非常谢谢他们。要做一位社工已经真不简单，要维持超过20年、30年更是困难。当中的撇步，就请这三位讲给大家知。他就是一个助人的一个服务工作，而且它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，那你必须要去建立你的使命感。我想其实做社工其实常常会有挫折，不过我是觉得就要常告诉自己说，挫折是正常的，我们知道坚持下去就会帮助需要的人，我是觉得这很重要。最重要的就是保持着一个当初从事社会工作的一个初衷，我们的一个服务的对象，他们的需求要摆在第一位。只要看到社工出现，就有满满的温暖和安全感。因牺牲家己的生活，为透早到半暝，随时准备为需要的人服务。因的精神和坚持，真正值得大家佩服和鼓励。记者林依林采访报道。